夏天一到，天气一热，你们的电脑又要遭殃了。那我们之前已经教过你们一些给电脑降温的办法了，比如说给笔记本清灰啊，换硅脂啊，台式机还可以开盖，对吧？但是如果我说这个笔记本的散热模具本来就很烂，或者我用的这个 CPU 本来就是个大火炉，哎，我换再好的硅脂也没用啊，那怎么办呢？尤其是现在很多笔记本厂商啊，散热都不改，直接把这个原来压7代U的模具拿来压8代U了，哎，碰上这种机器你也是中奖了。不过大家也不用太担心，对吧？咱们还是有办法的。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如何通过降低电压的方式来显著的改善笔记本以及台式机的发热。我们今天的主角是一台雷蛇笔记本。大家都知道雷蛇的散热都很迷，有一个绰号叫做煎炸烧烤蛇嘛。那我们就来看一看怎么让它不那么烧烤吧。要想做到降温呢，你只需要下载一个软件就可以了，搜索 Intel XTU， 这个是英特尔自己出的一个超频软件，不管你是台式机还是笔记本，只要使用的是英特尔的 CPU 都可以使用 XTU。 同样的 AMD 也有一个软件叫做 Ryzen Master， 适用于 Ryzen 平台，用法跟 XTU 也是大同小异。那么本期就先拿英特尔平台来举例了。除了这个超频软件之外呢，我们还下载了 IDE64 用来烤机。其实你自己在操作的时候不一定要用到 IDE64 的，刚刚那个 XTU 里是自带一个烤机程序的，但是 IDE64 的 FPU 压力更大，我们测出来的温度呢会更加的爆炸，同样的咱们的降温效果也能体现得更加显著了嘛。作为对照组，我们首先来看一看在默认情况下的烤机情况，温度直接飙到了97度啊，非常的恐怖啊，频率也略微降低到了 3.1G。 下面两个墙的话呢，温度墙就不用想了，黄灯常亮，而功耗墙有时候也会撞到，毕竟咱们实时 TDP 已经接近45瓦了，在这种极限负载下，我们机器的声音自然也是飞起来了。雷蛇嘛，你懂的啦。那么现在我们要做的就是把 XTU 里这个 Core Voltage Offset 往下拉一点，比如我这可以降个 0.15伏，那么这个值也不是固定的，要看你的芯片体质，如果你想保守一点的话，你可以先降个 0.1 伏这个样子，然后我们应用一下就好了，别的什么都不用动。我们现在再来烤一下机，温度立马就下去了，再也没有超过90度，我们的频率也能维持在 3.4G 的末频了，是不是很神奇呢？除了笔记本之外呢，我们也可以试一试台式机，比如这一套 8700K 平台，我们采用彩荣 B83 作为散热器，在默认情况下我们进行 FPU 烤机，温度已经达到80度了，实时 TDP 也已经达到了113瓦，看来六核跟硅脂真的很配哦。那么我们也和刚才一样将电压降低 0.15 伏试试，再来烤一下机，看来这个设定还是太激进了，那我们只降低 0.1 伏看一看，那么这一下就能比较稳定的通过烤机了，并且温度降低了10度有余，这一下基本能够控制在70度以内了，而实时 TDP 也已经降低到了95瓦以内，效果显著啊。那么大家在自己操作的时候，只要你给的电压能够通过一个小时的 FPU 烤机，那就基本上能够稳定使用了。肯定有人要问啊，云飞啊，为什么降低电压就可以降低温度呢？这样搞会不会影响 CPU 的性能呢？哎，我们首先来跟大家解释一下 CPU 发热的原理吧。其实 CPU 的运算过程本身是消耗不了多少电能的，但是在半导体电路中，我们是通过开关晶体管来控制它到底是一个0还是一个1的，而晶体管开关的过程肯定是会产生损耗的啊，那肯定会费电嘛，对吧？那么在这里呢，咱们的 CPU 就可以大致看成一个电阻了，电流流过电阻的时候肯定就会发热嘛，而实际上呢， CPU 消耗的绝大多数电能呢，最后都光用来发热了。那你把 CPU 当成一个电阻来看，这个问题就很好回答了。学过物理的都知道，一个电阻的功耗和两端的电压是成平方关系的，因此降低 CPU 的电压就可以大幅的降低其功耗，从而降低温度。但是由于我们降低的只是电压，电压本身并不会影响性能，它只是支撑 CPU 达到更高的频率而已，那我们只要不降频，对于性能就不会有影响了。当然了，肯定还有观众想把我批判一番，对吧？哎，觉得这个厂商嘛，肯定比你懂啊，对吧？你这样搞来搞去，瞎鸡巴扯淡，肯定不行啊。那么其实任何一款 CPU 它都会有它体质的高低的，比如说同样是 8700K， 有些大雕只需要 1.2 伏的电压就可以超频到 5.3G 了，而有些大雷可能加到 1.4 都未必能够上 5.3G。 那么所有的笔记本厂商和主板厂商在研发产品的时候都会按照最坏的情况
情况来设定啊。毕竟厂商必须要满足市面上所有这个型号的 CPU 都得在我家的这个主板啊还有笔记本上稳定运行嘛，对吧？因此大多数 PC 的默认 CPU 电压策略都是比较保守的啊，那么往往会流出很多的冗余，所以我们利用好这一点，稍微降低一点电压是不会对稳定性造成太大的影响的。当然了，又想马儿跑得快，又想马儿不吃草，肯定是不可能的，对吧？所以咱们降低电压也有一个限度，如果降多了就会影响 CPU 的稳定，你可能会遭遇死机啊、蓝屏，对吧？对吧？对吧？对于 XTU 来说呢，因为我们都是通过软件来修改设置，而不是直接改 BIOS， 所以如果出了问题，重启一下就可以恢复了。所以我还是很推荐新手用这种风险比较低、比较简单的办法来实现降压的。其实除了降低电压之外呢， XTU 这个软件还能实现一些别的操作，比如说我们可以解除 TVP 限制，再配合 Throttle Stop 这个软件，对于一些功耗强、设定比较保守的笔记本来说呢，是非常实用的。那我们也可以用 XTU 来给内存超频，或者降低内存时序，或者说呢给核显超频。当然了，如果你用的是不锁背屏的 CPU， 那自然也可以用 XTU 来超频你的 CPU， 你不一定要折腾 BIOS 的设定，对吧？毕竟 XTU 本身就是一个超频软件了。今天给大家介绍了一个简单的小技巧啊，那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电脑知识，或者你想了解更多的一些软件啊、工具啊，欢迎你在评论区留言啊，咨询我们，也许下一期节目就能帮到你了。喜欢我们的视频，别忘了关注我们的频道，也别忘了点一个顶或者点一下收藏啊。当然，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博极客湾官博、微信公众号极客湾，以及淘宝店铺极客湾电脑超市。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了。